一，若不努力，除了年纪在长，头发变少，容颜变老，你买不起的还是买不起，你喜欢的人还是与你无关。二，自己选择的路，就开心的走下去，把羡慕别人的时间用来规划自己的生活。三，你必须拼尽全力，才能看上去毫不费力，人前有多风光，人后就有多努力。四，你多学一样本事，就少说一句求人的话。我始终相信一句话，只有自己足够强大，才不会被别人践踏。五，生活有一百种过法，别人的故事再好，你也成不了主角。你想活成什么样子，自己决定。六，谁努力，希望就属于谁。我们所有的努力，不是为了让别人觉得你了不起，而是为了能让自己打心眼里看得起自己。七，如果你能够学会控制自己，你可以改变人生当中的许多事。生活如果不宠你，更要自己善待自己。我们这一生风雨兼程，就是为了遇见最好的自己，如此而已。八，做人这四样东西必须要有：扬在脸上的自信，藏在心底的善良，融进血里的骨气，刻进生命里的坚强。九，如果你足够尊重自己，就不会太把别人的闲言碎语挂在心上。生活是一场自导自演的电影，是悲剧还是喜剧，由你自己决定。十，每一次的跌倒后重新站起来，都会让人变得愈发坚强。生活一半是回忆，一半是继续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别忘了按赞哦。